给大家看一下以前的美国皮卡，这个是雪佛兰的，名字叫 C10， 目测就是我们现在知道索罗德的前身 Silverado。还是自动挡的，然后加油口在这里，它是两扇门的皮卡。这边也是一个雪佛兰的皮卡，这个轮子就比较现代了。这叫雪佛兰3100，好干净啊！